这个公交就沿着海边在走啊，一下车就是大海边，这边环境太美了，看都是在这边下车呢，看厦门这个环境多好，绿莹莹的，这种树北方没有的，只有南方才有。这个是环岛东路，就在海边呢，在这种路上开车自驾非常的爽，吹着海风，开着车看着海景，美不美？去沙滩上看一下。哇，这边还有人扎帐篷呢。今天厦门的温度特别低，到沙滩上了，看看厦门的沙子啊，洁白细腻。那一帮子人都是一起的，全是东北的啊，没见到，没见过海，看他们很兴奋的样子。海边有这个快艇，那里面是游乐场吧？我也好久没看到大海了。这么冷的天，他们要下去划这个帆船啊，冷死了。这能起来吗？哇哇哇哇，这一下就出去了，这么容易啊。这个好大的感觉。在厦门这个沙滩上玩，可以看一下海对面的金门岛，在那个方向啊，不是这个岛，这个岛的后面才是金门岛，这个岛叫做小金门岛。我们这边沙滩上有一个标语啊，宣传标语，一国两制统一中国，就正对着金门岛啊。据说金门岛上也有几个字对着我们啊，但是现在看不到，现在坐船也不能上岛，可以围着那个岛转一下，因为现在疫情期间都关闭了。这个海上呢还有很多的岛屿，现在都归金门县管辖，那边是大弹岛、二弹岛、三四五弹岛。这个是猛虎屿，这个露出海平面一点点的这个是烟屿，这个小小山包一样的是叫做槟榔屿，他们这边管这个很小的岛就叫做屿。厦门这边是鼓浪屿，金门这边呢就是槟榔屿啊、烟屿。这几个岛离厦门非常近啊，刚才我看了一下百度百科上面介绍，最近的呢只有0.5公里，也就是500米，500米的距离。这么近的距离啊，水性好一点的都可以游泳游过去。刚才沙滩上有人玩那个单人翻板的那个我看很多都接近那个岛了。我们经常开玩笑说这么近的距离游泳都能游过去，大家说对了啊，还真有一个人游泳从对面游过来了，他就是林毅夫。很多人怀疑他当时是抱着篮球游过来的，因为他游过来不久，对面的那个岛上呢就不让卖篮球了，足球啊，甚至连乒乓球都不让卖了。但是林毅夫说他没有抱什么篮球啊，就是徒手游过来的。可见这个林毅夫的水性非常好，他游过来以后先是去了北大读书，然后又去了美国留学，之后又回国开始搞建设了，这也是个传奇人物啊。